红心跳加快，你们是从何而来？风风风到了一块，本子就一万块。Come on go, come on go， 肥差肥差全面崩坏，闷声作死我把命一点存在。哦哦哦哦，炸开了脑洞，映出了心动。哦哦这就是爱 Just come together I wanna form a romance Come on and try me 摔出了一点血 Just come together I want a perfect romance 就现在不要害羞大声跟我唱起来进来坐。哈喽，两位要吃点什么？哦，对不起啊，我菜单放在哪？你们要不先看一眼菜单？那个。我们家的菜单现在有点问题，有很多菜现在做不了。佩妮？哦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你跟我一个朋友长得特别像。哎，给我们两份寿司，谢谢。哦，稍等啊。见鬼！我居然又忘了把寿司打上叉。这简直是感情诈骗，看上去萌萌的，实际上这么难搞。寿司怎么做？找到多的符合项目，收收我或熟书盒。咦，什么乱七八糟的呀！老板，来了。二位吃点什么？粉色马卡龙吗？没有。那这个呢？没有。啊，那你们有什么呀？泡面。啊？泡面。那我试着给你们做碗拉面吧。啊。好吗？稍等啊。亚当，他真的不记得我们了。夏娃，我们说好了的。我知道。
寿司不是这样做的。啊？把手套摘了，我来教你。做寿司不能戴手套的，你需要让你手掌的温度传递到米饭上。把手套摘了。先蘸一点油，把你的手掌润湿。这样的话，可以防止米饭粘在你的手掌上。同样，多蘸一点。所谓命中注定，同样可以增加寿司的香度。是我是他还是你？该继续还是笑着说放手？看你陪他沉默，喜怒被拉扯。假如换作是我，怎会不快乐？旁人都说我们成全悲剧的起落遇到了。我从来没有想过要跑，你去哪里我就跟你去哪里。以为命中注定是个好借口，再多无理取闹也不觉内疚。我还有情感模块和学习程序，让你得到永恒的甜蜜爱情，这些也是恋爱型机器人的使命。给你自由，你又是否会感动？以为命中注定是个好借口，不知不觉成了我最深伤口。最难过的不是你牵他的手，你不回头，我却停不下守候。你是厨子吗？不是，我只是碰巧会做这一道菜。再多无理取闹也不觉内疚。那要不我雇你做我的厨子吧？你可以住在这儿啊，我正好有空房间。那个是你女朋友吗？你们俩都可以住在这儿啊，我有两间空房。我吧，不知不觉成了我最深伤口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们马上就离开这里。你牵他的手，你不回头，好吧，我却停不下守候。哇，够卖好久了。老板结账。不用了不用了，你看你帮我做了这么多寿司就不用给钱了。吃了你的东西还是应该给钱的。哦，那给多少钱呢？两份寿司185元，茶位费15元，加起来总共200元。你对我们家菜单挺熟的哈。谢谢啊。啊，发票机坏了，过两天来取吧。
慢走啊！等等，一会儿要下雨了，你们还没拿伞呢。谢谢啊，不用不用，应该的，你帮我做了那么多寿司呢。你们是要出远门吗？一路顺风啊。再见。今天真是遇上好心人了。喂，你好，这里是宅基地居酒屋。嗯，对呀，我们今天这里有各种各样的寿司哦。我们这有水果寿司、梨卷寿司、花样寿司、玉米寿司、鱼子酱寿司和樱花寿司。嗯，好的，好的。期待您的光临哦。我怎么对这套流程这么熟啊？我怎么觉得我在这个狗窝这儿睡过呀？八一，你说我心里怎么总感觉空落落？我是不是忘了点什么？我的日子难道就是一个人守着一间空房子，每天混吃等死？我还干什么了？
喂。阿宅，社团活动，晚上野蜂集合，不拍全家福，你准时来哈。啊？我们不是拍过全家福了吗？不知道为什么，照片拿过来以后有两个地方是糊的，我们得重新拍。哦。患者的头部现在受到严重撞击，情况不容乐观，而且根据我以往的工作经验来讲，这种程度的重伤可能会成为植物人或者是或者什么。当然你也不要担心，具体的情况我们等到患者的脑 CT 出来之后我们再做具体的判断。医生， CT 出来了，你来看一下。不会的，一定不会有事的。
我们一定要相信阿展。你怎么能死呢？你不是还跟敖做情敌吗？你平时那么窝囊，这一次一定要坚强起来，不然我一辈子都看不起你。醒了，你们都来了。你回去休息一会儿吧，让金刚替替你。不用了，你们回去吧，我要等他醒过来，亲手把2万块钱还给他。他一直都像小强一样活着。富贵儿，别太伤心了。没事儿，我没事儿。我们俩是高中同学，我们俩是打游戏一块认识的。可是面基以后才发现，我们俩是同班同学。他平时不太爱说话，人缘也不太好，也没什么人喜欢他。借钱还不还，但他是个好人。你说他那么胆小，那么怕麻烦，老师发我跑卷的时候他还陪我一起跑。你说他万一在这个世界上消失了，我该怎么办？富贵，小心一点。小心一点，小心一点。咱们动漫社的合影，怎么能没有阿宅呢？这样一来，阿宅就永远都和我们在一起了。哎，准备好了吗？锁定你不是我的抉择，陪伴你是命运推着我，
也许你只是个孤独的人，需要朋友。为了你我什么都会做，只要你眼神不再寂寞，也许我能在你漫长的一生之中被记得。笑过的梗，做过的梦，美丽的像飞鸟和彩虹，那么多回忆是我们最幸运的相同。刺目的风，无解的痛，不是我离开你的理由，相信你还是需要我，等我穿过迷雾回到你身边。为了你我什么都会做，只要你眼神不再寂寞，也许我能在你漫长的一生之中被记得。笑过的梗，做过的梦，美丽的像飞鸟和彩虹，那么多回忆是我们最幸运的相同。刺目的风，无解的痛，不是我离开你的理由，相信你还是需要我，等我。笑过的梗，做过的梦，美丽的像飞鸟和彩虹，那么多回忆是我们最幸运的相同。刺目的风，无解的痛，不是我离开你的理由，相信你还是需要我，等我穿过迷雾回到你身边。